小学生们踊跃举手，只要回答出是什么菜，就能将一整包的蔬菜带回家给妈妈加菜。树林区育德国小邀请青农秦伟恩带领孩子们认识叶菜。校长林朝龙表示，希望透过食农教育，让孩子懂得感恩惜福，爱护自然资源。透过这样的一个课程，我觉得小朋友可以习得感恩惜福，然后能够珍惜食物，这是我们发展这个课程最重要的目的。戴上斗笠，学生们化身小农夫，种下幼苗，再拿水浇灌。青农秦伟恩边教学边示范，他说带孩子下田才能让他们更了解农业。而新北市议员洪家军则相信，透过实际耕作体验，能让孩子的学习更深刻。跟一个讲述之外，我们实际让小朋友来现场来去做一个直接种植这样子的一个部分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他们就会变得比较更了解植物它如何生长，然后如何照顾等等之类的。那我们希望说他们可以未来可以透过这样子去更接触农业，更了解农业。先把土挖开，然后再把植物放进去，再把土放把它那个盖好。这个需要浇水。对，我学到怎么种植植物。认识哪些植物？空心菜。空心菜，还有地瓜叶。有好的老师来到我们地方，好的学校，这样的一个课程，让孩子有机会直接就在后面这样的一个亲身的一个耕作，这样的一个体验，我相信这样的一个学习的一个过程，他们直接的一个感受会是最强烈的。随着社会结构的转变，人与农务是渐行渐远。育德国小透过课堂与实作双管齐下，让衣食无忧的孩子们知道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西瓜，耶！记者刘安静、刘敏轩，树林报道。